Hello. 什么时候喝水？你一上来就问这个，是不是？一上来就问这个，是不是？立马给你，很关心我。我的新椅子。这是我的新椅子。换个眼睛，我的新椅子很舒服。葛优瘫直播，那不太好吧？就是，而且它可以转。就是老板椅吗？而且它还可以这样，哎，看不见了。我应该换个眼镜，我应该换那种老板的眼镜，老板椅的那种眼镜，就是很精英的那种，都市白领，都市白领。我应该是，谢谢小内子送的荧光海。哎，等一下，对，就是这个，才能配得上我的。才能配得上我的。等一下，这个灯得关了。哎，但是这样好黑呀、啊。把这个关了。哦，对，这样。哎，等一下，田总，才能配上我的老板椅。才能配得上我的老板椅。对，静，我在直播，怎么了呀？等一下，你躺会儿。医生呢？他不在。他好像去拍东西了。好宽啊！哇。是小马，因为头发好看，我去补色了。嗯，救命啊！我的老板椅，我的新椅子，你自己买的吗？对啊，我组装的，不错呀。我之前坐的是食堂的椅子，那个很硬。对，我现在坐的是老板椅，所以我是田老板。田老板，对。田老板，我还没看群。你没有啥？哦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群里有什么。没有，姐姐就是问需要起床服务。我从来都不需要起床服务。我想要睡觉服务，就是晚安服务。让你一秒入睡。对，让我一秒入睡服务。我一会儿来把你打晕。哈哈，行，我回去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什么呀？为什么打问号？是为什么？怎么了吗？为什么打问号？是为什么要打问号？我怎么了呀？
怎么了吗？为什么问号呢？是怎么了吗？你不是睡觉服务，就是那个，不是不是什么乱七八糟，不是，我是在说晚安服务。我是在说晚安服务，催眠服务，对，晚安服务。哎，我这个椅子真的很舒服，而且它性价比很高，它也没有很贵，它性价比很高，而且呢，它就是超级舒服，哈哈哈哈。谢谢谢谢黑的猫送的蹦迪，就是很舒服，超级舒服。我今天哦，我今天只能浅直播一下，今天只能浅直播一下，因为我等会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我有太多事情要做了。我得去忙了，我只能浅直播一下，对，浅直播一下，不然，对，我要去忙了，对，证件拍完了，对，证件拍完了。暂停了，因为我接下来有点忙，谢谢李逵送那个蹦迪，因为我接下来有点忙，我要去，对，我要去忙别的了，对，对对对，得去忙个别的。谢谢小淼子送的两个秋天的奶茶。谢谢小狗送的三块，不是送的荧光海。送了三块九，我差点就说。送的不止三块九。谢谢小聚聚送的一个蹦迪，证件，谢谢绝对猛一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谢谢梅梅兽送一个高级马卡龙，证件拍完了，我只能说证件拍的我有点怎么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说着说着我有点哽咽。就是你们到时候看就知道了，因为那个内容有点，对，因为那个内容不知道为什么我当时在那个场景下，对，在那个场景下就说那些话就很代入。就很代入，就有点，对，我应该先组织一下语言的。其实我一直很喜欢《孤独与诗》，是因为谢谢绝对猛一送的荧光海，是因为我有一次在，就是他后台经常放嘛，你们记得公演有一年，就是公演开始前的后台就是一直会放这首歌嘛，然后我当时在后台听到了，我就觉得好好听，我就问他们是什么歌，然后他们就告诉我是孤独与诗，然后我就去听嘛，
然后我就听得好伤感，我就一直都很喜欢这首歌，因为它歌词写得很好，而且我觉得很好听，我就选了这首歌。而且当时我觉得自己选不到了，因为我非常想选这首歌，我填的是第一志愿，我的第一志愿是这首歌，而且我还觉得我还以为有好多人会抢这首歌，因为它是按名次选歌嘛，然后我就在想我可能会选不到这首歌，但是我又很想要这首歌，结果我没有想到居然选到了，就是第一志愿成功了。谢谢绝对母逆送的一个蹦迪。我的第二志愿是，完了，我第二志愿是什么？完了，我第二志愿是什么？听到请回答，好像是这个，这个是第三还是第二志愿？听到请回答，这是第二还是第三志愿？反正就是听到请回答，有一首是听到请回答，然后有一首是。还有一首是梦渡，梦渡，还有一首是，说实话，说实话很喜欢，说实话很喜欢，对，因为就是美女嘛，谁不喜欢呢？对，就是我觉得就很想选啊，就很想选，然后还以为自己选不到了。今天干了很多事情，今天拍了身血，拍了证件，去做了核酸，然后补了个发色，然后拼了，把椅子给组装了，然后等会儿还要去干一些事情，等会儿要去干一些事情，搞得好好那个。谢谢 Niki 送的两个秋天奶茶，很对，确实很忙碌，吃了披萨，因为去做核酸嘛，然后那里有一家披萨店，我就买了披萨。我找到一家附近的核酸点，而且是可以晚上去做，我就找到新思路，我再也不用早起做核酸了。就是我完全，因为它到晚上九点呢，我完全可以晚上散步的时候边走。什么大合同？没有，我接了个电话，很重要的电话。不是，我接了个电话，很重要的电话。我接了个电话，很重要的电话。刚刚接了一个不得不接的电话，就是一定要舍弃你们去接的电话，就是哪怕我在开直播我也必须得接的电话，就是防疫电话，要配合工作，要配合人家工作的。对，那确实得舍弃直播呀，防疫电话那确实得赶紧接啊。
准备上市，还没有拉到融资呢。我的项目还没有融资呢，融资还没有融呢。可以入股吗？我们可以签对赌协议，如果你有这个胆量的话，可以跟我签对赌协议。谢谢平头送的一个荧光函，在我这是不会吃亏的。哎，卡吗？卡吗？卡吗？是卡了吗？哦，可是你都看我直播了，就已经打算要融资了呀，不然就是沉没成本。想投资喝水业务，这项业务已经倒闭了，投资有风险，这项业务的风险超级大，可能会倒闭，可能直接倒闭。那个是我舍友的饮水机，其他业务是可以的，比如说画画业务啊，画画业务是可以收有一丝收获的，有一些些收获的。我的笔都到了，还怕 iPad 不到吗？可是他已经到上海了，换不了地址了，而且我还是以旧换新，就是我人要去把这个旧的 iPad 拿给他，我都不知道我该怎么办。我也在想怎么办。对啊，到上海了，改不了了。我不知道啊，就是上海爆仓了吧，可能。幼儿园头像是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幼儿园头像是什么？听不懂。幼儿园头像是什么东西啊？那个
是世界名画，那个小鸡是世界名画。谢谢李逵送的荧光海，谢谢秋白送的荧光海。你们不懂了吧？这你们就不懂了吧？那个小鸡是世界名画。谢谢阿成送的一个权杖，谢谢。那个不是小鸡吗？我确信我画的是小鸡。当然是鸡啊，这看不出来是鸡吗？天哪，这谢谢秋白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这看不出来是鸡吗？妹妹瘦呢？妹妹瘦，你快出来！妹妹瘦，你快出来，帮我说话！快出来澄清一下！快！紧急公关一下！就是鸡，这我画的就是鸡。就是小鸡，就是可爱的小鸡。不是猫头鹰。当然不是猫头鹰啊。哎，我给你们解释一下吧。榜一是海豚，榜二是小鸡，榜三是狮子 lion。对 ，lion lion， 不是猫，是狮子。我画过狗狗啊，我画过狗狗。哎，我给谁画的是狗狗？对，可以看我的肌肉吗？有什么好处吗？这怎么能随便看呢？想看。谢谢 CHRISTY 送的一个荧光海。看不出来吧？谢谢绝对猛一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谢谢绝对猛一送的一个蹦迪。谢谢看什么看送的一个夜蝶。你才是大笨蛋。小狗来了。哦，对，榜二，大家看清楚，榜二我画的是一个小狗狗。
不是老鼠，是小狗狗，是小狗狗，是小狗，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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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狗。不，榜三是鸡。啊、不，榜三是小鸡，榜三是小鸡，榜二是小狗。榜一是榜，等一下，榜一是海金鱼，不是，完蛋了，不不不，榜一是金鱼，不是，榜三是小鸡。然后榜二是小狗，榜一是小海豚，啊不对，小金鱼。金鱼是海豚吗？谢谢田淑丽的什么什么送的一个高级马卡龙，是海豚吗？是海豚，我怎么记得你让我画的是金鱼啊？榜一，你快出来说话！阿晨，你快出来说话！我画的是不是金鱼？你是不是要求我画的是金鱼？你说，你是不是要求田淑丽给你画一个金鱼？你当时说给我画一个金鱼吧，我说好，是不是？对，但是你当时没有看出来，但是你现在承认了是金鱼。因为画家的画都是这么的高深，就是你可能隔一段时间看又是另外一个东西，然后你可能刚画完看是这个东西，然后你隔一段时间看，哇，居然画的是另外一个东西。我居然没有看出来，太厉害了，就是这么的厉害。我们不定义田淑丽的画。谢谢桃子气泡酒送的高级马卡龙。我们不定义田淑丽的画，去画画吧，去画不被定义的画。谢谢田淑丽送的一个蹦迪。谢谢手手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谢谢桃子气泡酒送的一个荧光海，好的，谢谢你的紧急公关，因为可能下一次还需要紧急公关，谢谢桃子气泡酒送的一个秋天奶茶。谢谢念诵的荧光海，我有画过这个吗？这
这是我以前的，就是人生嘛，总要有点过去的，就是比较青涩时期的一些画技，就是比较青涩时期的一些画，之后的成熟画作参见榜一、榜二，榜三是比较对早期作品，比较年轻时候的，就是比较稚嫩跟青涩。就是榜三就会显得比较稚嫩跟青涩一点，现在也挺稚嫩的。你是说是画画的这个人吗？那他是有点稚嫩。这位粉丝，你怎么可以骂人呢？我要为我的粉丝说话，你怎么可以？你作为的我的粉丝，你怎么可以骂另外一个粉丝呢？这位粉丝，你真的很过分。大家都是粉丝，为什么？大家都是粉丝，为什么你可以骂人？榜二是小狗，不能少一个字。画的是小狗，画的是小狗，小狗不能骂人。我们这是一个我们这是一个和平的直播间，拒绝暴力，拒绝骂人，拒绝暴力， peace and love， peace and love。 谢谢李逵送了一个高级马卡龙。是什任性带路，不要笑，不要笑，不要笑，真的不要笑，我觉得不好笑，一点都不好笑。对啊，不好笑，这有什么好笑的？
搞笑吗？不好笑，画的挺好的。我个人觉得画的挺好的。这也是早期作品，这也是早期作品。谢谢卡布达送的一个蹦迪。不是猴子，他是兔子，人家是兔子，是新黛露，是新黛露。别了。这就是你一直不换头像的原因吗？这就是你之前不是新黛露头像的原因吗？因为你怕这个话会带来太多的流言蜚语。没关系啊，我们要的就是炒作，越多的流言蜚语越好，我们就要炒作，就是把我的话炒起来。你不要害怕顶着我的话会被指指点点，你也不要害怕顶着我的话会有很多的流言蜚语，会有很多的关注度，因为我的话本身就是很多的关注度。挺可爱的呀，这不好看吗？这是哈士奇啊，这是哈士奇。谢谢乱马送的夜点，这个也很可爱好吗？这是一个兔子。也是我画的，是不是很不可思议？我也觉得很惊讶，很不可思议。就是我的风格有点多变。什么时候再画？等我的 iPad 到了，我再画画。那有
什么办法吗？我是用备忘录画的，我是用备忘录用手画的，这已经是很厉害了。谢谢卡布达送你一个秋天奶茶。那这样吧，你们评选一下，你们评选一下作品里面，我的作品里面的 top one 吧，前三，御三家，就是我的作品里面的御三家 ，top one。Top 2, Top 3, 新黛露登顶，谢谢摩尔送的夜蝶，谢谢。新黛露登顶，谢谢摩尔送的一个蹦迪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干嘛？我这个花是摩尔，你们有没有看过摩尔庄园啊？不，你们有没有玩过摩尔庄园啊？就是摩尔庄园里面的摩尔啊，摩尔庄园里面的小摩尔。那你快点把那个更过分的那个什么来着，那你快点把那个更过分的那个什么来着，叫什么，那个叫什么来着，忘记了。国王的排名里面的，哎，我怎么一下子忘记了，国王的排名里面的那个波吉，对啊，快点把波吉拿出来，波吉，我 iPad 上可是有波吉的，我 iPad 上有我所有的画作，还好我没有换 iPad， 不然我的画作全部丢了，流传民间。我找一下波吉，哎，我一翻就翻到了波吉，这个波吉还是挺好看的呀。对啊，波吉啊，还有小美人鱼，小美人鱼艾丽尔，是不是很像我啊，这个发色干嘛？哦，这里不能让你们看，这不能看，就是她是一个小美人鱼。还有土豆，还有我的金花，金瓜，金瓜还没有画，下次可以画一个金瓜，番茄，圣诞树，
我还有一个鱼的作品。哦，是那会儿还叫寂寞小黄鱼的某位，他叫寂寞小黄鱼。这是2021年11月29号，11月29号还是寂寞的。啊，还有这个。那会儿还是蓝头发的某位同学，就是2021年11月28号，还是蓝头发的某位同学。还是宁珂，你们不要风评被害，宁珂风评被害，这才是宁珂。刚刚那个不是。我那会儿画的蓝头发的我的舍友。哦，这是小马。这是我画的小马，而且我当时发给他之后，他看了之后说了一个字好，他说哈哈哈，他说哈哈哈好，就是夸赞了我一下。啊，还有 Coco。还有我画的扣扣，就是绿色的爱心。还有什么？还画过段奕璇，好像这好像画的是段奕璇，我当时还发群里了，我当时发群里，然后他还说，他说什么来着，千万别让我画画，还是反正他说是忘记说了什么。给自己画了，这是我画的我自己，因为我当时还是短头发，就是黄色短头发。我画的你们，这真的画得很好看，你们不觉得吗？这画得很好看，是不是？我觉得挺好看的呀。这个 iPad 简直里面都是我的画作，所以它
还好我没有换 iPad， 不然我的这些画作就要失传了，真的。封笔，我还没有到年纪呢，为什么要封笔？没有，我不会被这些流言蜚语所打击到的，我是不会封笔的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对，因为艺术家就会承担很多的，因为艺术家的话火了之后，他就要承担很多的那些，包括临摹啊，还有模仿啊，就会有很多人模仿他的画，就是或者是临摹，还有那种，但是真迹只是在我的 iPad 上面。但真迹只有一个，就是我 iPad 上面的真迹。临摹是什么意思？临摹呢，就是觉得我这个画画得太好了，他很想拥有，但是呢，又得不到它，所以就想自己照着画一份，就是照着画一份一模一样的，然后自己就天天在那看啊看啊。我在直播，你去哪了呀？你去哪了呀？你去直播？好爱心带路，谢谢，拜托我好漂亮送的一个秋天奶茶。舍友的，但是他放在那，我可以望梅止渴，望梅止渴。有一种东西叫望梅止渴。蜜雪冰城，蜜雪冰城什么打一桶吗？
没有啊，不在画画，我在我的新 iPad 来之前是不会画画的。我的眼睛反光，没关系，我没有什么好看的，就是我的 iPad 没有什么秘密，就是我的歌单。对，抗蓝光，买了 AR5 AR5， 没有，我觉得 Pro 有点贵，Pro 有点贵，我也用不了这么好的。对，我就普通的画个画而已。对，对，我很简单。不太了解，说实话我不太了解这些电子产品，因为我很不在意这些东西，对我来说，对，就是看剧的东西，对，很那个什么，对，反正不是很了解这些东西。我买了紫色的，买了紫色的，紫色的那个 iPad。我当时在纠结买蓝色还是紫色。我喝的是牛油果，很养生，就是鲜榨的牛油果。对，我很喜欢鲜榨的牛油果汁。因为很好喝，但有的人就喝不惯。因为我刚刚在喝，然后王秋如说：“甜甜，你喝的是什么呀？”我说：“我给你喝。”然后他喝了一口就立马摇手，就他喝了一口立马，他以为是抹茶，他觉得好难喝。没有，我觉得牛油果很好喝，牛油果真的很好喝。而且对女性好，大家一定要喝牛油果，养生。我是牛油果推广者。歌我基本上都喜欢，我喜欢 For Him 还有草莓烟，是我最喜欢的两首歌。
我没有看 live 版，没有看 live 版，我可以去看看补档一下。好的。那个黑色的是播到10:30吧，因为我要去干别的事情，是饮水机，是我舍友买的饮水机。我的舍友为什么这个时候买饮水机呢？哦，啊，可乐加冰。你怎么不把后面两个字说出来？什么？太甜了。不是吧？那什么？人家送的就太甜了，好甜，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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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很甜。真的很甜。那我是不是不能喝你的水啊？毕竟是别人送的，倒也没有不能喝。毕竟是别人送的，喝了不太好。可以喝，大家都是一家人。不不不不不不不，我只是普通舍友。好伤我的心。我喝你的水，其他。哥哥不会生气吧？不会啊。真的吗？其他姐姐不会生气吧？不会啊。我都不敢喝你的水了。你又开始了，就你这，又开始了。我跟你们讲，就是田书义这个人，他把他的茶言茶语带到了。生活中的美，带到宿舍，带到了平时的。我是跟你学的。我就是跟我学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你们看我的直播吗？算，你们买。没有吧，今天就这些吧，就这些了。干嘛？这个是果茶，不是奶茶。这果茶，不是奶茶，没有奶茶，这三杯里面没有奶茶。然后这是咖啡。然后这是鲜榨果汁，然后这是果茶，没有奶茶。不是我好笑，是你们好笑，你们真的很好笑。我是真的很佩服那个姐姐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在带货，然后那个我粉丝在那里，就我卖洗发水，我粉丝在那儿没有头皮能用吗？然后那个没有脑干能用吗？是小雨送的三个秋天奶茶，是秋白送的三个秋天奶茶，谢谢土豆丝送的三个秋天，谢谢李逵送的三个秋天奶茶，谢
这是一串数字送的三个秋天的奶茶。没有头皮呢。谢谢 CHRSTY 送的一个秋天奶茶，谢谢乱码送的三个秋天奶茶。怎么啦？哦，谢谢，好，好，谢谢，谢谢三块九送的三个秋天奶茶，谢谢桃子细胞九送一个秋天奶茶，谢谢洛瑶送的三个秋天奶茶。我要去吃蛋糕。去吃蛋糕去，去吃别人的生日蛋糕。谢谢，怎么了？舒麻辣送的三个秋天奶茶。没有，我到半我再去吧，我到半再去。轮着喝，因为我觉得我有点喝不完，我就轮着喝。你闹，我就可乐加冰一下而已。所以我闹了，你就可乐加冰一下。对，你闹我就可乐加冰一下。你觉得这样我就不闹了吗？我也闹，我要闹了嘛。你闹得好深意嘛。我要闹了嘛。我也要闹。哼。哼。我要闹了。装了，这是我的椅子。这是我的椅子。没什么，我在听歌，听歌，咕咚。分手的我，绝不放弃追逐你的执着。回忆我一个笑话，点头全接受。
要不换首歌吧，换一首歌。换一个歌，换个什么歌呢？随便换个歌，随便换个歌，随便换个歌。有吗？怎么接啊？怎么接啊？有吗？有吗？啊，我的椅子实在是太舒服了。我都舍不得不坐它。对啊，好，好舒服。但是我就要即将要离开，太难了。对，它很软，很软，超级软。滑着出门，疯了吗我？
我到处炫耀自己的椅子是吗？就到处炫耀，滑着走。我说看看我的椅子吧，谢谢思念那天还送的5个秋天奶茶。看看我的椅子吧，这次没有装反。轮椅功效，那倒也没用。这是口袋房间的那个颜色，就是这个颜色，就我西装，我的外套，这个颜色。其实我有想过要不要买那个深灰色，但是我觉得看上去太像在办公室了，是有点过于像在办公了，所以我就买了个这个颜色，还是蛮居家的米色，不然那个真的很像总裁椅。我要是灰色的话就很像总裁椅。它就是这个颜色，就是它也不算那个什么，它也不算很白吧，它有点说不出的颜色，就是你们看到的就是这个颜色。如果我买但它那个颜色很好看，就是那个有点灰色，有点黑，有点灰的那种深灰色，好像是，就是挺好看。我有纠结要不要买，反正就很好看。对，这个是很好看，但它很舒服。很舒服。它很舒服。不热，因为开了空调有点冷。花了半个小时组装，他有那个视频，他有发，看着那个组装，我应该没有装反吧，应该没有装反。但是我有个疑问。我总觉得这个坐垫是不是装反了呀？它为什么高的在前面，低的在后面？难道不是高的在后面，低的在前面吗？还是就是这样的，正常吗？我以为我又装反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的吗？减少脊柱压力，感觉上去也没有减少脊柱压力。没有啊，我觉得没有哎。
感觉应该再买一个靠垫差不多，再买一个靠垫应该差不多。对，弄个腰靠，不错，给自己计划的很好，给自己计划的很好，还弄个腰靠。好爱我的椅子呀。我真的选得很好这个椅子。我还能滑着走呢。好，我要关直播了。拜拜拜拜拜拜，关直播了，拜拜拜拜。拜拜拜拜。